早上好，根本也不是早上了，现在在洗头发，因为不想在家洗头。我去羊咖啡，结果对面就是羊汤，这也太邪恶了。No。吃一半了，想起来开了，这个好吃，这个是开心果巴斯克，黑加仑冰茶，橙汁儿，orange juice， 喝一口。睡裤，今天穿了新衣服，太漂亮了！哎呦，难。你好，好可爱呀！我们来吃饭，吃烤肉，炭火大块肉。我们团了一个136的双人餐。女神降临，他这还整的海鲜文创，大海参、章鱼、扇贝、黄蚬子好可爱，鲍鱼、生蚝、梭子蟹、小人蟹、东方虾，这是什么虾？然后就来调料了，这里有小孩子的哭声，所以没有办法放原声了。这干料真的很好吃，芝麻酱也很好吃，我最喜欢吃这2种酱。你们吃烧烤的时候喜欢吃什么酱料呀？冷面，这是什么？大块肉。哇，来吧，冷面仙人。哇，我们的肉。这个肠现在看着就是很恶心，但是烤完以后就会变成它的那样。这个捧起来的，偷走看一下，就是 QQ 肠，放给你，放个酱料芝麻酱，谁不吃麻酱？我觉得这个就好老了。我还在想我们是不是点的有点少，感觉点菜就是要点的显得少才是正常，跟虾挂面一样。风干肠，这跟驴腿的水晶肠好像。刘一撇是谁呢？看到最后吧。我前面还有一个最后的人手，我又换了新手，我前面那个我们做菜很紧张，这才俩家的小孩会读书，后来老师跟他们读书。
呀，味道好极了。